新闻首先我们来关心的话题是小犬台风逼近台湾，海陆警齐发，目前位置是在鹅銮鼻东南东方的海面向西北转西移动。气象署表示，预估在今天深夜到明天清晨会接触台湾的陆地，而明天深夜到后天的清晨会在台东到恒春半岛一带登陆，这包含了花莲、台东、高雄、屏东还有恒春半岛等区域都是陆警的警戒区域。而从周三到周五是小犬对台湾影响最明显的时候，工作人员爬上高处将容易倒塌的树木修剪锯短，下午花莲市公所开始进行防台准备，就怕稍晚风势越大树又被吹倒，怕我们的路树跟树叶后会因为风强雨势的关系吹落到我们排水沟上面，那导致我们的排水沟可能会有一些积水的一个部分。小犬台风正逐渐接近台湾，花莲台十一线沿寮海岸长浪一波波往岸上拍打，花莲溪的出海口更出现海水倒灌的情形，宜兰南方澳海边也聚集多位民众特地到此观浪，遭海巡劝离。入围管制区，依次于台海防救法，请勿在此观浪或进入管制区，避免触法。小犬台风步步进逼，海陆警报齐发。目前它的位置在鹅銮鼻东南东方约410公里海面上，持续向西北转西移动。随着台风路径越来越接近，包括花莲、台东、高雄、屏东、恒春半岛等区域都是陆警警戒的区域。它其实是有一点比较偏北的方向在移动，那时速大概是10到11公里左右。五号清晨4、5点左右，以目前的这个路径还有方向上面的预估的话，大致上是在这个时间点会比较接近到台湾的南段陆地。气象署表示，周三到周五是小犬对台湾影响最明显的时候，预计3号深夜到4号清晨接触台湾的陆地，4号深夜到5号清晨于台东到恒春半岛一带登陆，各地降雨明显。气象专家也表示，包括宜花东、高屏以及恒春半岛都不排除出现长时间雨势大的降雨，或有局部豪雨或大豪雨的可能性。东半部宜兰、花莲、台东、屏东是首当其冲，目前看起来10月4号到10月5号这两天整个东半部跟屏东的降雨会持续性的一个长时间的一个降雨，目前评估应该都有机会出现超过这个超大豪雨以上的一个降雨。气象专家预估，小犬暴风圈脱离台湾本岛的时间点应该落在6号凌晨，只是接下来小犬移动速度会放慢，要到7号凌晨才会脱离台湾的海域。记者综合报道。